自带音效赵云。赵云出新皮肤了吗？这个啊。Hello, it's me. 你看，哎，就。我感觉这个这么花里胡哨的手感应该不会很好吧？皮肤不好看，我觉得也不是特别好看，就真的，并没有说多喜欢，看着感觉就不好用，感觉手感就不好。我靠，今晚打老虎，我的小老虎呢？长枪所向，横扫八方。赵子龙参见。起飞吧吧吧吧吧！没技能了呀，小婉。这个也可以杀。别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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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靠！起飞吧！哒哒哒哒哒哒哒！没事，无所谓的，这把又不是没有高速带节奏，是吧？怕什么？这里人家还没有闪现，其实挺赚的。大家马上好，好开得好，起飞吧！开20能，能开到吗？有点多。起飞吧！哒哒哒哒哒哒哒！你怎么开这么好啊？你这是国服大师啊 ！Double kill， 整个反甲肉一下。长枪所向，横扫八方。这么猛，我靠，真地猛啊 ！Godlike， 横扫八方。2个我不亏，血赚。Double kill，triple kill。我只要看队友上了，我就得跟，我就得冲，要不然队友会说我的。然后第一时间没有跟上，太猛了，这队友。蛇龙已经年，一笑动千山。万夫莫敌。起飞吧！哒哒哒哒！长枪所向，横扫八方。哒哒哒！为什么每次死的都是你？可能你站太前了吧？你等他们把技能放完，你再出来呀！你在后面控就好了呀。不好跟啊，人太多了。不是撤退，不是残血。杀谁不是杀？杀谁不是杀？起飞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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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打一下。我靠，没换掉，还好2技能没 catch， 那我就更不亏了，更血赚。不过总个来说也不是很亏。你这被玩拿捏的死死的，我也不亏。他们这太能控了，这一上去就一顿小控控。你们不要冲太快，你们要看一下队友，知道吗？队友的位置，然后队友能跟，你们再开。每次跟都是强行跟的。看位置。主角光环。晚上也不在，他这个视野是零的。看到我了。集合。有飞大，飞真机保他，飞谁保谁，就完事了。没事，分担，打死。开始撤退。靠这几个人之内走。起飞死！还追！我大招快好了，来，我看谁敢追，哪个不怕死的？姐姐好帅，我好爱。变声器什么姐姐？啊，对，变声器怎么了？就变，整个72变。你这个杨幂版本变声器看太好，我这都是杨幂版本的了吗？这么高级？我这9块9拼夕夕拼出来的。你觉得自己行了呗？啊。起飞吧！哒，我拿走了啊！无视100万大军。起飞吧！哒！我靠！你这演我们，都是演员。起飞吧！我来守护仁德。请求集合。起飞吧 ！Legendary。起飞吧！再打。
Double kill， 无所不克。请求集合。他没有闪现，控他一下，起飞，就这啊，死全是有让你起飞吧，哒，一波。杀鸡一样，谁说的开门红？给我站出来，我都不打你！杀鸡！我打表现分，顺便冲个白星。然后为了怕你们看吐，我就打一把元歌，打一把别的，好吧？就是一样一把，这样的话我又可以打表现分，然后你们还不会看吐。